广播，延续广播。目前高雄港第六港口即将有大型货柜船出港，如有兴趣的贵宾可以动您的脚步前往观看平台，一起欣赏难得的景象。延续广播，延续广播。目前高雄港第六港口即将有大型货柜船出港，如有兴趣的贵宾可以动您的脚步前往观看平台，一起欣赏难得的景象。不要走过去，不要走过去，不要走过去。你等一下，右边不好拍，右边会曝光，你手机会曝光，太拥挤了。而且你回去之后，脖子会痛的一半，因为你要这样看。今天我给取关了，对啊，你抄来加。你哪里照了？你哪里底下照了？我今天给取关了。哦，不要紧啊。
四万的啊，做歹戏的吼。系啊。饭店。